又慈悲又歹毒，不愧是老大想出来的审讯法子。还不是枭兄逼的，又不让我用刑，又得让他招供。放开我！走吧，去审审这位蝴蝶郎君。谁让你这么干的？干什么了？我干什么了？蝴蝶从灵宫殿的气窗飞进去，蝴蝶被尸体的腐液所吸引，在尸体上盘旋，事先粘在蝴蝶翅膀上的火石粉落在尸体上，今夜闷热，棺材内充满腐气，火石粉遇热即燃，而木爆花和棺木都属易燃之物，火势骤起，尸体也被焚毁。那些蝴蝶就是你从气窗放进去的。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我什么也没干，你们这是诬陷、栽赃，想用这些恶心的蚊虫酷刑逼供，我是不会认的。虚张声势，没什么被审讯的经验吧？蝴蝶不好找，好不容易给你引来这些飞蛾，你却说恶心。能把你带回来，自然不会冤枉你。陵园墓地一身火石粉，你生怕留下火石粉的痕迹，手上的早豆味5步开外都闻得到。我就是爱干净，恰好洗了手，你们不能因为这样就冤枉我呀！好啊，那我再问你一句，今日为何给人替班？我今天本来是要去抓些药，昨天就没答应跟梁微山换班，可医生一早出了城，我就想着替他能多拿份钱，就还是来了。找你们问话，又为何不去？我到了之后，直接去把前几排墓碑挨个擦个遍，擦了得有1刻，没听到要问话呀。词背倒是挺熟，但说出来太生硬了。告诉你一个我最近新学的审讯技巧：县主问你今日为何给人替班，正常人会说今日恰好无事来替班，多拿份钱。县主再问，叫你问话为何不去，正常人会说在干活没听见。心里没鬼的人，问什么便答什么，再细问才会详细说原因。人家只问你一句，你便将前因后果说了一遍，你还说你心里没有鬼。我跟太史丞学这些，下次再做亏心事被抓，记得别犯蠢。空口无凭。快去追！是谁？谁要杀我？那只能问你了，是谁要杀你？是个女的，穿黑衣服，她给了我一盒蝴蝶，说有人要来看王才女的尸体，就把蝴蝶放进去。那蝴蝶太难养了，死了一大半了。你们要是再晚来几天，我也就没蝴蝶可以放了。来人还有什么特征？极深的很，兜帽遮脸，手都用袍子遮着。真没看到。什么都没看到，你就敢接着差事？我哪知道他要放火烧尸啊！我以为就是放蝴蝶，便可得1贯钱啊。县主，没抓到，没抓到。宫中有刺客，怎么会抓不到啊？该问的话都问完了，把人放了吧。哎，别放我，别放我！我现在出去就死定了。把我关起来，我还有要交代的。你交代的这些都不足以治罪，我只能放人。我有物证要提供。那个养蝴蝶的盒子看起来很贵重，那人本来让我事成之后烧掉，我没舍得，就藏在灵宫殿外的回廊下。去找。是。这下可以把我关起来了吧？你提供证据有功，更要放人了。不要啊！救命啊！老大，我这箭射的不比顾思直差吧？还不错，有进步。那你刚才踢的那脚解不解气？还行吧。王才女真的有孕啦！
夏礼卿的贴身之物，圣上御赐。你要干什么？你要干什么呀？当然是找证物了。这可是我放掉杨氏郎家那池毒水后，在池底意外发现的。这一瓶毒，是我专门为你配制的，与池中之毒有90%相似，入水冲淡后，便有10%相似了。这样的小药瓶，我在你府上藏了5、6瓶。别急，等内业局来搜家的时候，你就知道我藏在哪儿了。现在缺的是人证，娘子自是不会认的。你家车夫也早跑了，不过没关系，杨氏郎家的门房那晚见到你了，他可以作证。他撒谎。他是撒谎，可此事只有天知地知，你知我知啊。你最擅长毁尸灭迹，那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无中生有。你能信口雌黄，我也能颠倒是非。承蒙你们这些前辈的教诲，我又学会了不少断案的新法子。既然你喜欢玩，我一定陪你玩到底。我死也不会让你如愿。你最好说话算话，但别以为可以一死了之。你敢自戕，我一样会把这故事做实，让你吴家灭门，断子绝孙。反正我无父无母，天煞孤星，不怕活着，更不怕死。可是吴月坤，你怕不怕？哎呦！都怪那几个贱人，我都已经要金盆洗手了，是他们非来要求我。说他们离开了绣红楼就没了营生，求我帮帮他们。也是他们几个人出的主意，可以去各位大臣的府上，既安全又尽兴。我一时心软，就答应了他们。我被他们害死。我被他们害死了呀！你真是无药可救。想救你的妻儿，就把你的罪行一桩桩、一件件都写下来。1个时辰后，你是走阳关道还是奈何桥，就看你自己了。这里就是吴月坤安置那些女孩的地方。这屋子太整齐了，根本不像有人住。女子会使用同一款香膏吗？尤其是住在一起的女子。一般不会，尤其是要以色示人的女孩，很需要一些让客人能一下记住的东西。三光同行，有似珠玉，神手精存，立其直而宣其名。星辰虽皆为球体，但大小、颜色、运行速度都各有不同。就像人一样，喜好、习惯各异，但这些习惯会在他们常用的东西、生活的地方留下痕迹。
太史城为何会在此处？与他无关。我一直跟着他，他没有作案时间。县主可认识？太史城怕谁？是右相侄女，九娘崔曼淑。原本还准备明日找她论话，竟然死了。血海未干，凶手没有作案。和舞台旁发现的嫌疑一致，都是宫中所用油靴。应该是往那边去了。县主还是怀疑我？我从未怀疑过你。可县主随行我至此，说原定后加音的，不也是你吗？这院子并未在地图上标出。方才我与顾司时经过此处，距离水渠的位置很近，离火药铺子也不算远，却在地图上未见标识，如此隐蔽，想必是凶手特意选定的。我听说过有人可依计寻人，太史城竟也有如此本事，我当真没有看错人。可还有其他线索？鞋印残缺，目前只有这些。县主可要亲自验尸？请太史城回避。一刀刺在胸口，伤口足够深才能流出这么多血。杀你的人一定非常恨你，他是谁？这媳妇真漂亮，可惜了。哎，有火药味，当心！和舞台上的火药一样，这小院的确是凶手藏身的地方。从这些造血印看来，此人确有6世之躯，但油靴只有残印，无法确认这些脚印是否同属一人。
明日去一趟右相府，查查这未出阁的深闺女子，为何会身穿喜服出现在这里。佩仪，阿娘，阿燕，你到底还是进来了。真正的卷宗在哪儿？从来就只有这一份卷宗。15年前上元夜，端王因接连征战，精神不济，后加之苦救急已久，导致狂性大发，屠杀全府，后自枪谢罪。当日，端王独女李佩仪因病留宿宫中，幸免于难。就因为我失去了那天的记忆，你们所有人都在骗我。事实如此，何必骗你呢？你那日发烧留宿宫中，昏迷3天3夜，等你醒来，悲剧已经发生。你不记得，那也正常。圣上本来不想将此事告诉你，后来你一直追问，圣上终究是不忍心。哎，这些话10几年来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你怎么就是不信呢？因为阿叶不会狂性大发，更不会杀了阿娘。有些事情你不愿意相信，不代表它就不会发生。裴爷，这个案子已有结论，与其执着于过去的真相，还不如打起精神，找到杀害公主的凶手。留着吧。见到县主，我又想起了曼殊。老夫失态了，失态了。要想与我便不必客套了，我坐这里也方便。好，淑妃娘娘可还好？曼殊枉死，我这个做兄长的也担心娘子伤怀。娘子自是很伤心。一夜之间，2位贵女丧命，圣上震怒，淑妃伤身，老夫也是心痛不安。县主和太史丞对曼殊之事如此上心，老夫是感激惶恐啊。到了用膳的时间了，简单一餐，请2位慢用。若还有什么想知道的，饭后可以在府内找人来盘问。
太史丞，请看，昨夜戌时，九娘离宫后，直接回到了府中，中间未作停留。回府后，可曾外出？崔九娘昨夜戌时回到相府，却与严守方被害。严守方与相府相隔甚远，若九娘未乘马车外出，那便是被人从相府掳走，带去严守方的。右相府守卫森严，断不可能有人强掳深闺娘子。昨夜九娘坐了谁的车？老实交代，否则每人50鞭。是我送九娘去的严寿坊。入严寿坊之后，九娘便让我把马车停到一处宅院外，便下了马车。之后，便让我径直回去。那小院中，可还有什么其他人？漆黑一片，应当是无人。这一路上，尤其在严守坊中，可见到一个独行的男子，身高6尺，身材魁梧。并未见过。九娘上马车时，穿的是什么衣服？啊，黄色襦裙，外加一件花色皮袄。可带了包袱啊？未带。这些丫头笨嘴拙舌的，怕说不明白。县主有什么话问老奴便是。你的意思是，县主听不懂他们说话，还得你帮他？老奴不敢。昨日是你伺候九娘的？是。近来她可与什么人交恶，或是有私情？回县主，下人不能妄议主家是非，否则会被赶出相府的。这是查案，不是议论是非。县主，小奴真的不能说。不能说，那就是知道了。我不知道。好，各位姐妹起来吧。去请嬷嬷进来吧，告诉她，姑娘们都说得很清楚。是。求官娘子开恩，求官娘子开恩。奴婢是真的什么都不知道，也真的什么都没有说。若是被赶出相府，奴婢就只能去西市影子药家那种地方做帮狗，那奴婢就真的没有活路了。求娘子开恩，求官娘子开恩。查到了，是宅子原本属于本地一富户分出去的数字，这数字短命，宅子就空了，没人敢住。后来易主给了一个胡商，我们好不容易查到那个胡商，又说已将宅子租赁给了一个叫郭华的将士郎。可找到郭华了？没，但是，我把契约从胡商那里拿来了。你们就没要碗引子吗？等你呢。你人真好，娘子，给我来碗引子。好嘞。右相府的姊妹让我来寻你。崔九娘上伤了，娘子坐吧。他是怎么死的？凶杀。老天有眼，真是罪有应得。我叫丽娘，我这张脸便是拜他所赐。县主，算我求你了。你下次千万别不打招呼就做这种事儿，这次多亏太史丞了，不然我就要跟你上坟祭酒了。你放心，我命硬得很。
我每天都觉得脖子上的脑袋在打晃，不知道哪天就掉下来了。那就让太史丞给你卜一卦，看看几时寿终，给你个踏实。太史丞比我还害怕你死掉呢，哪还有心情卜卦？我死了，你就可以回太史局，怕什么？我怕不能完成县主的性命之托。我信得过太史丞，我信不过自己。太史丞来内业局，不会就是想来看看我死没死吧？是这个案子的凶手。你也察觉到了。按照周贺兰的说法，崔曼说设局谋害十五公主，动手的应该是袭击你我的那个黑衣人。如果黑衣人以崔曼说是同谋，为何会突然对他起了杀意？如果是同谋反目，黑衣人点火后躲在舞台下，之后混入回纥王子队伍出宫，先是偷袭你，再回到内侍省杀死刘德义。若是再去延寿坊杀死崔曼书，时间上根本就来不及。杀死崔曼书的另有其人。但如果有人杀了15公主，而另有一人在为公主报仇，那3位贵女以崔曼书沆瀣一气杀死他们的，就可以是同一人。以你对公主的了解，什么人会为她报仇？如果可以，我希望那个人是我。找到凶手，也是在为公主报仇。崔曼书身上的伤口极深，而且刀口是斜向下刺入，说明凶手比崔曼书要高，力道很大。凶手能找到延寿坊小院，应该很清楚公主与崔曼书之间的恩怨，能如此决绝地为公主报仇，若非终身死士，便是情深意重。我去找婉顺的侍女。县主余毒未清，还是先休息吧。找到凶手，为公主报仇，你说的。县主总是这样以命相搏。在关心我。好不容易把你救回来，我不想是一场徒劳。太史丞昨日在周贺兰面前维护我，还没跟你说谢谢。那周贺兰口出狂言，妄议县主父母是以下犯上，我只是做了该做的事情。看来端王府的事，太史丞也知道。15年前，端王府惨案震惊朝野，彼时我虽入太史局休学，却也有所耳闻。不过周贺兰倒也没有说错，我无父无母，确实不知道阿爷阿娘被别人捏在手里是什么滋味。你个小疯子！我打死你！我打死你！把我打死了，没人给你送终。你这么作践你自己，还想逃场吗？死老头，我还中着毒呢。你放心吧，吃了我的药，死不了。哎，这些我拿去补身体了。嘿，你呀，你是运气好，躲过了那盘菜。幸亏我不吃鱼。县主不吃鱼？嗯，请我吃饭别点切块。这些是公主常用的丝帕和物件，县主看看，可还有什么线索？这是唯一一条穿过道正坊的水渠，我们从北向南找。走了这么久也不见花，更没有小孩和娘子。哎，1文钱2文钱，买的真来买的现，买了花
花布做鞋面。哎，来看看，来看看，哎，这会不会就是娄臭说的？敲锣打鼓做喜悦，叮叮当当，好多小孩子拎着小篮子跑过来找我要喜钱。那鲜花和娘子们呢？如果他说的喜悦并非喜悦，那么花或许也不是花。哎，可以，没问题，拿着吧。这就是各种颜色的花。这么看，莲花灯果真如真花一样。鲜花也有了。娄臭最后路过的是卖货郎，之前是灯笼铺。我们接着往前走。这就是娄臭以为有人在议论他的地方吧？许多小娘子凑在一起叽叽喳喳，都在暗中议论。娄臭所说的水渠应该就在这附近了。是脂粉的味道。不对，这条巷子太小，附近又没有大宅，谁家的娘子会用这么多脂粉？除非这附近有酒楼妓馆。怎么是这里？寒光巷，娄彻在杀死胡达的附近遇到了韩笑。根据胡达马夫的说法，胡达每次离开的时间大概是在半个时辰之内。若要及时赶回玲珑居，又不被马夫察觉，他所能去的是在这个范围之内。这栋楼就在这个范围内。但先前已经有内卫来查问过，这些酒楼住宅都说没有接待过胡达。去看看。娘子郎君，请问有何贵干？请问这绣红楼是卖丝绸还是绣品？是绣楼，不过二位不常来道正坊吧？怎么说？我们只供货给商家，个人的生意是不错的。难怪会用这样奢侈的金银香，多靠客人的帮衬。供货给商户得需要不少绣娘吧？7、8个，也不算多。这好的绣娘是万里挑一，以一当十。韩笑做的怎么样？韩笑是谁？你不认得他？未曾听说。前几日寒光巷死了人，你可知道？郎君可别说了，怪瘆人的。认识啊？不认得。我还从未见过如此富丽的绣楼，娘子可方便带我们四处看看？这绣楼虽说是敞开门做生意，但也算是一座私宅，只做熟客。不过这么半天，怎么也没有见到一个绣娘。前2日刚忙完一个大活儿，都在休息。绣娘都住在楼里？是。还真是安静。都是些年轻姑娘，出去玩去了。2位请留步。干嘛呢？惊扰客人。没事儿。多半是老鼠。县长。为仙长点香。开始吧。此宅颇大，烦请仙长务必巨细无遗，为老夫扫除邪祟，千万别有所遗漏啊！
放心吧。二位，请。脚心脚下。东四。南二。北七。再兜圈子。脚心脚下。房间里东西多，二位当心。赤赤洋洋，日出东方，无赐灵符，菩扫不祥。县长，可有异啊？口吐山脉之火，伏飞门舍之光，提怪变天，逢利市，破温用碎，吃金刚，降服妖魔，化为吉祥。童子，为何不跟着仙长啊？再笑我弄死你！仙长，此处似有邪祟。邪祟已除。仙长，那我们去往下一处吧。二位，可以摘下遮布了。县长，请笑纳。我与僧公结缘，不为图财，不必破费。县长高风亮节，反倒令我诚惶诚恐，心中不安呢。既如此，可否向松公讨12枚铜钱，以作慰藉？好，好。别灰心。为什么这么说？你从不安慰人，罗绰已经没救了，你却安慰了他。先生消失了，顺着轨迹还能找到，可是人死了，却回不来了。还要查吗？当然要查。含笑桃枝已经被他们害死了，或许还有别的已经死去的女子，连名字都没有留下。如果连我都不查下去，还能有谁为他们讨公道？那我便陪你查下去。卢建莲认定，只要什么都不说，就只会落个侠妓或者强奸的罪名。
但含笑是长期受他虐待而死。一旦沾上人命，他定会交代些什么来保命。我有办法。我也想到了一个法子。谁？是我。这是？你手臂上的伤还未结疤，无法指认卢振烈。我阿娘喜欢调药香，还喜欢用药香熏灸。有些药香色重味浓，熏过之后皮肤会被染色，需要一些时日才能褪去。新长出来的皮肤娇嫩，比原有的皮肤更容易着色。熏香之后，应该就能看见伤口的轮廓了。那快开始吧。这是什么？刺青的药水。县主又想干什么？按照原来的伤口把皮肤划开，倒上刺青的药水，就能看出伤口的形状。然后呢？然后就能指认卢振莲了。那你的手臂呢？就打算一辈子带着这个刺青？也没什么不可。你不要跟我说身体发肤受之父母的道理，我阿姨阿娘都死了，他们不会怪我的。对于县主来说，查案大过天，比你的身体，甚至比命都重要。如此兢兢业业，义无反顾，消磨自愧不如。可若县主受了伤，有新的案子要查，又将如何？我自有分寸。县主的分寸，不过是一向独行，不愿麻烦任何人。这样不好吗？简单直接，能最快得到答案。县主可曾见过流星？当然。那县主是否知道，流星为何会从空中坠落？星辰若要沿轨道运行，不光是只靠自己，而是被周围的星辰所牵引才能安稳运行。若是没了那份牵引，便会从空中坠落，被烈火燃尽，化为齑粉。县主既找我协助探案，那我便是那颗牵引着你的星辰。不光是我，内思伯、五人、顾四指，还有许多人，都与县主相牵引。县主往后不必再用伤害自己的方式查案，我作为你的同僚，也会帮你想其他的法子去解决问题。你受伤，是我的失职。多麻烦？我不怕麻烦，因为星星之间是相互牵引的。既如此，我还有一件事想问太史丞。当年我在宫中落水时，你真的没有在附近看到什么人吗？县主落水时，周遭只有我一人，宫人内侍都居于湖对岸。但我可以确定，我是被人推下水的。若我看见凶手，是绝不会隐瞒。就算落水的不是县主，我也绝对不会让凶手逍遥法外。好像有点烫。不会熟了吧？抱歉。Where is the man who sat here? I don't know. Is there a back door? Number. Something's off. That carriage. This way. How do you know which way to go? That carriage is wider than most.
There are only so many lanes it can take. We're now in the northeast corner of the ward. There is only one direction it can go. The carriage is quick, but we can take shortcuts on foot. Even at our current pace, we can intercept him at the entrance of Yanlei. In that case, let me show you an even faster route. Come on. Please go first, your ladyship. I forgot you didn't know martial arts. Official business. I am borrowing your horse. Your ladyship! Roosters for sale. Big roosters. Roosters for sale. Who poured the slop? Come out here! How can you prove? I poured it. It came from your shop. If not you, who? Look at my clothes. Pay for the damage. Blaming me for your own carelessness. You heartless woman! Who are you calling heartless? You are ruining my business. You should be paying me. Get lost! You stink! You are not getting a coin from me. You can't. Sir! What is wrong? She won't pay for the damage. Please stand up for me. He is the one who— Enough! Sir! Get lost! Mugwort! Hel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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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ep aside! Don't move! Hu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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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oosters for sale! Who poured that slop? How can you prove I poured it? If not you, who? Look at my roosters! You are making a scene and hurting my business! I ought to be charging you! Get lost! What about my loss? Get lost! Where did you go? Someone tried to kill you. Don't you want to know who? Plenty of people want me dead. Who knows which debtor it was this time? Where did you get the money to lend out in the palace? The one after you is either someone you've crossed or someone you depend on. You've already become the scapegoat for Han Xiao's murder. I didn't.